简单来说，你需要做的重点就几个。第一个，你必须要你的脊椎是挺直的，你必须要硬要盘腿坐在地上，你可以坐在椅子上面也无所谓。首先第一个重点，你必须要你的腰椎是挺直的，因为当你整个腰是挺直的话，能量，你所有的脉轮的能量就会可以排成一直线，能量就可以进来。那所以无论你回到家里以后，你做冥想，你盘腿不盘腿不是重点，你需要坐在地上也不是重点。首先第一个重点是你必须要挺直。で、瞑想の大切なポイントがいくつかあるんですね。別にそういう単月な姿勢でもじゃなくても構わないんですね。別に床に座る必要がないんですよ。椅子でも全然構わないんです。でも唯一大切なポイントは背中がまっすぐすることですね。そうするとエネルギーの流れがスムーズに入れることができるわけですね。それも前回先生と確認して、やっぱりその背中をまっすぐ伸ばすことは何より大切です。好，另外一个就是，把你的集中力轻轻的放在你的眉心轮，就是你大概是这个两个眼球中间的那个状态。其实这个是我们的第三眼的脉轮的位置所在。老师在过去几十年，曾经尝试过在不同的脉轮去冥想。但是后来发觉还是眉心轮是真正的可以让我们跟源头连接的最有效的一个脉轮。而且老师在过去四十年真的有很多的年轻人在他的意识状态出现过，他也问过那些已经开悟的圣人们，他们同样的都告诉老师，这个眉心轮是可以跟你这个源头连接最有效的一个地方。那所以整个过程你就轻轻把你的集中力放在你的眉心轮就好了哈。で、次の大切なポイントはやっぱりアジナのチャクラに脈を集中することなんですね。で、まあ皆さんがご存知のように先生が何年間いろんな瞑想方法を試していくつかの瞑想チャクラに集中して瞑想した結果、やっぱりアジナのチャクラは一番効果的ということですね。だから背中をまっすぐすること以外はアジナチャクラに脈をイメージしてください。然后我们刚才老师说过，我们整个的无论是瑜伽也好，内观也好，冥想也好，我们为什么需要来到这里学习，我们在轮回路上我们到底要学习的、要觉醒的是什么？刚才说的非常清楚明白，就是这一件事情，就是从这个我是肉体可以觉知于、觉醒于，原来我不是我的肉体，我不是我的思考，我不是我的情绪，我是背后万有背后一切的那个源头。我就是永恒的生命，我就是永恒那个光，我就是永恒的那个爱。这个就是我们轮回几千万年，希望可以有一辈子，终于可以觉醒，终于可以开悟，终于可以成道那个目的。那所以待会你做冥想，其实你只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老师常常会跟我们说的，就是我们把我们的集中力放在我就是生命，我就是永恒，我就是那个不死不灭的永恒的光，永恒的爱。无论你用怎样的名词去称呼那个永恒，那个不死不灭都无所谓，重点就是我们需要在这个高频的能量里面，我把我们的选择从我们的肉体，从我们的情感，从我们的理性，我们的情绪选回真正的我们，就是我们就是那个永恒，就是那个不死不灭的生命，那个永恒的光跟永恒的爱。そして最後の大切なポイントなんですけれども、さっき先生がおっしゃったように、私たちミニテンションの目的はただ一つ、そういう肉体の
覚から目覚めまして、自分は永遠の命を知覚することなんですね。だからその瞑想の間に、ただ一つのことをお願いしたいんですけれども、その間に私はその永遠そのもの、命そのもの、愛そのもの、肉体ではなくて思考ではなくて、ね、あの感情ではなく、私たちは本当の私たちはその唯一な命そのものだという意識に集中してください。好，就这么简单哈，来腰椎挺直。